砍出破盘价，就差你一刀。物价、通膨，涨，外食都变贵了，有什么因应方式吗？城市野炊推出团体砍价的游戏，集合众人之力，联合砍出破盘价，再用破盘价免运出货，让你省食材费、省运费。赶快揪好友来一起砍价，就差你一刀！现在推出居家简易日料，生活的仪式，日本料理的滋味。一盏客厅晕黄的灯光，配点清酒，来点音乐，享受青鱼干煎、鲑鱼味噌汤的美好滋味。关注我，我是地表最强卖菜郎 Michael，让你下班只想轻松煮。